因为很多人就一直问我说，哎，为什么咳嗽啊，一直咳嗽起来超级难过的？咳嗽原因非常的多。第一个常见的就是鼻涕倒流，那另外一个呢就是感染的问题。那第三个呢，当然就是我们的胃食道逆流。那我们为什么会久咳不愈呢？会对身体造成什么伤害？属于中性型肥胖的人会比较多。那但是呢，因为现在很多人都是因为饮食的关系，或者是久坐，或者工作压力紧张，常常就会有严重的胃酸逆流的问题。这一些呢也会引发咳嗽。